你拿着这面令牌，下次进宫见朕的时候，就不会有人阻拦了。龙小弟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记得我们的约定，互相信任，互相扶持，永不相疑，永不相害。我走了。走吧。朱哥哥，走吧。说奕欢还会回来。皇上，以奴才对奕欢的了解，他一定会回来的。朕又是在异常河堵。